孩子咳嗽反反复复，吃了很多药都不见好，90%的妈妈都踩过这些坑。一个是盲目吃镇咳药，虽然止住了咳嗽，但痰液并没有排出，容易引起气道阻塞。二是滥用抗生素，如果孩子明确是细菌感染引起的咳嗽，才能适量服用，否则容易吃出耐药性。三呢是有的家长在孩子出现咳嗽症状的时候，会选择食疗的方法，比如给孩子吃一些烤橘子、盐增橙、川贝蒸梨等等，但吃不对症反而会更严重。孩子反复咳嗽，应该去找明确针对儿童治疗的咳嗽药，比如小儿消极止咳口服液。像孩子咳嗽痰多的，特别是半夜咳得睡不着，还总是伴有大便干燥、消化不良、有口臭、腹胀等问题，就可以用它来清热肃肺、消极止咳。另外，像小儿支原体肺炎、甲流，还有换季呼吸道感染这些热门疾病，伴有咳嗽的症状，都可以用它。而且它是纯中药，不含麻黄，是儿童专用中成药，孩子用起来比较放心。看完记得转发到家族群，别让错误的止咳方法耽误了孩子。